大家晚安哈。那我们今天这个谈这个被动的感官之夜的最后一个部分哈。我们上一次谈如何辨识被动的感官之夜三个记号啊。那这三个记号呢，跟攀登加尔默罗山的三个记号是相同的，但是次序不一样啊。在这个《心灵的黑夜》这一本书呢，最后一个记号是这个呃不能默想啊。那在默想的没有办法进入默想，这个是在心灵的黑夜的最后一个记号。但是在攀登加尔默罗山呢，这个记号反而是第一个啊。那原因我们在第一次的读书会的导读里面，特别借用关永忠老师的最后面的那一篇文章，解释了为什么在攀登加尔默罗山呢，这个的第一个记号在黑夜却是第三个啊。原因其实就是这个灵修的进程不一样啊。那我们现在进入的是一个被动的黑夜啊，也就是灵修者已经从初学要进入进阶的阶段，从呃这个这个神订婚要进入到神婚的阶段啊。那这个部分呢是对初学者来讲不容易辨识的部分。那我们今天要进入最后一个被动感官之夜的运作，也是第11到第14章。那特别史作荣要谈这个微妙的运作啊，被动感官之夜这个微妙的运作到底是如何进行的？我们在前2周我们谈过七罪宗啊，这七罪宗呢，实际上都已经在主动的黑夜，也就是在攀登加尔默罗山的第2卷、第3卷都已经谈过要如何的克制它，要如何的避免呃呃这个受到想象的神见还有神域等等的影响。然后在第3卷呢，也特别谈到记忆的进化跟意志的4种情绪的进化。那一个灵修者越深入然后越这个进展在这个主动的进化的当中，他的灵修呢其实有相当的成果啊。也就是他在各方面其实已经表现得好像非常的近前，但是呢在他的心灵的深处，他总是会知道一件事情，这一件事情就是他再怎么样的努力，他都知道自己没有办法进化完全，他还是在一些过去曾经对付过的问题呢，在不经意的当中仍然会犯仍然会被别人激怒，仍然会引起骄傲，仍然会这个会有情欲等等的会出现。那所以他就会在一个关键时刻，他就会感受到一种痛苦，再怎么样努力，还是没有办法达到一种完美的境界。那本来他在各方面的祈祷都非常有成果，他也觉得自己非常的棒，非常的呃，这个在属灵上面是非常的前进。但是在那一刻突然天主把他放到这个被动的黑夜的当中，他突然发现自己什么样都不行，突然发现自己的丑陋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看这个微妙之处是如何发生的，那它对灵魂到底产生什么样的进化的效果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一个主题首先我们再回顾一下被动感官之夜卓然爱火的这样的一个过程
首先继续我们回顾这个两难的阶段啊，在11.1第11章的第1节啊开始的时候，史之若望就继续谈到，他说刚开始阶段，也就是初学者刚要进入这个被动的感官黑夜的当中，这个刚开始的阶段，通常他不会感受到燃烧的爱火。因为尚未开始着火啊，他指出有3个原因啊，所以尚未还开始着火，意思就是他还是干枯的，他还是原来的他啊，所以他的本性有许多的不纯洁，就像他再怎么样努力，他都感觉到这个气最终他还是在他的身上，好像怎么样拔除都无法净化干净。灵魂不了解为什么会这样啊，特别他进入到一种祈祷，却没有像以前那样的热烈，很有灵感，很有神恩，很有恩宠，好像祈祷就有果效，祈祷就有感受，祈祷就有非常对跟天主的交往啊。所以他觉得自己各方面其实都非常的好，但是突然在这一刻呢，好像天主把那个水源给关掉了啊，所以他祈祷再也得不到水的滋润，所以他心灵就感到干枯。那他并不了解为什么会这样，他以为是不是自己努力的不够，所以他会尽可能的继续的在原来的方法上面尽力努力，但是他却觉得他却又发现没有效果啊，所以呢，他还没有预备好地方去领受真正天主在这个阶段要给他的恩惠。这个恩惠呢，就是不让他用原来的方式来与天主交往了。他原来需要靠想象、默想、推理去认识天主的，现在天主从那个途径呢断绝了他的领受，所以他还没有预备好从另外一个管道去领受，所以他还没有习惯于在静祷当中的安宁，还有等候啊。所以他会产生一种焦虑、焦躁不安啊，这就是陷入一种两难。这个两难就是，一方面他这个习惯于过去的方式，另外一方面呢，他又不明白过去的方式为什么会不行了，然后他还没有准备好接受一种新的进导的等候方式。所以它就产生一种悬念氤氲爱火灼然的状况。史若望就谈到，如果灵魂能够坚持，在毫无心灵感受的情况下，怀着对天主的渴望跟爱，继续的进导，那它会出现以下3种情况。第一个就是有时候突然他会感受到某种对天主的悬念氤氲，在从他的内心的深处燃烧出爱火。基督这里讲有时候啊，而且他要先坚持继续的进导，然后突然在不经意的时候，这一种内里燃烧出来的爱火，很微弱的那种爱火，他感觉得到。所以他突然发现好像有一点点感受了，但是他不知道那是什么样的感受，但是却加深了他对天主的悬念啊，所以史主要强调心灵会不知道，会不了解这种灵巧的爱啊，灵巧的爱和情感是如何还有从何处产生的，因为它就出现了。而且这个出现就是产生内心里面一种爱的涌流，但是这个涌流呢，却不像他以前要透过默想、推理、呃这个想象才能够得到的那种爱火。现在那个部分他知道不是从那里来的，而是从内里
心灵的深处冒出来的，好像这个泉水这样突然的涌出来啊。那这种爱火让他灵魂感到一种惊喜，然后他就更加的爱天主。就在他这个更加的爱慕天主、渴慕天主、悬念殷殷的时候，这个火势就会越来越旺，因为他慢慢知道哦是这样子来的，所以他就开始等候，他不着急，或者在着急的情况当中，仍然继续的坚持，然后又偶尔又出来了，然后慢慢的越来越频繁，就是代表火势越来越旺，爱越来越浓。涌出来的爱的热火越来越持久啊，所以这就是在这个两难的阶段，如果继续能够在敬祷的当中等候，然后注视着天主，就在这个悬念阴影当中，不知不觉他这种灵巧的爱，他不知道是怎么样出来的，但是他就出来了。所以这种微妙的这种感动，是灵魂没有办法强求的，那是天主的工作，灵魂只能被动的接受。接受什么呢？接受天主决定那个时刻，接受天主什么时候准备好，还有天主愿意给多少啊。那史之若望就引用达卫的圣咏里面的话来描述这种爱火灼然的现象。他说：“因为我的心被焚烧，意思就是突然他已经感受到这种莫观的爱了。他的心被焚烧，好像这个烧起来了，那种热烈热情烧起来了。然后他发现说，我的肺腑也已经转变。这个肺腑呢，代表他过去透过心灵感官的这种默想推理，来寻求天主的这种途径呢被转变了，转变成心灵的爱火涌流出来的方式，所以感官的情感呢完全的干枯和断绝所以他知道这个火涌流出来、涌出来、涌现出来，但是他知道不是从感官来的，他分得出来啊。因为感官那个部分他知道断绝了，所以他在这个爱火出来的时候呢，完全想象不出来那个形状，想象不出来任何的图像就是感受到源源不绝的从内里涌出爱。然后达卫的圣咏里面还说：“我被化为乌有，也被灭绝，但我却一无所知。”这是指灵魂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原本的自我已经不复存在了。过去残累的七罪中引起的欲望都已经断绝了。以前他觉得怎么样都没有办法断绝的那些欲望，突然在这一刻借着爱的涌流，突然那些都消失了。好像引起他的兴趣的，或者是他会犯罪的那种途径，通通都被断绝了。这是一个非常奇妙的现象。以前他这个总是对付不了的偶尔的罪恶呢，突然在这一刻呢，突然都跟他无关了。只因为心里燃烧的爱是如此的炽烈，本性完全的枯萎。但是他说，我的灵魂渴慕生活的天主因为他的灵魂太专注于，还有太渴慕这个天主的临在所以其他对他来讲都不是他注视的目标，所以七罪中引起不了他的兴趣。好，这个微妙之间让我们再来看史若望怎么描述这个微妙处。他说，起初灵魂没有感受到这个爱火，觉察到的只有干枯和空虚所以在他还没有这种灵巧的爱涌流出来的时候，刚开始灵魂是感受不到的。他只觉察得到，就是那个想象的干枯，那个心象的空虚没有办法推理的这种空洞这个阶段是为了净化感官，让它处于枯竭所以天主就是
借由这个枯竭的这种阶段，使得我们不再去寻求想象、心象跟推理，不再呃不再好像把那个奶嘴拿掉了，使得我们无处再去尝到那个靠着吸奶的那种方式来得到天主的爱哈。那个管道要被断绝，所以它让我们感受到枯干。然后灵魂呢，逐渐在进导的当中，会在不知所以然的情况下，突然感到从心灵点燃了爱。这个时候，灵魂察觉到官能的干枯和内在的爱火是分明的呈现出来，也就是他可以分明的出来，就是他的感官没有动作，他的想象力没有动作，他的心象没有图像，他也没有进行任何的推理，所以他的官能是完全停滞的、干枯的。但是那个内在的爱火是源源不绝的涌流出来，它分别的出来啊，在这个时候它分别的出来，所以十字路上说，处在官能的干枯和空虚之中。这个官能的干枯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没有想象、心象、形状、形式，也没有渴望这些啊。那就在第一跟第二这两个微妙之间，灵魂会感到忧虑，还有疑惧，害怕自己退步，没有侍奉天主，或者是不讨天主喜悦啊。所以在这个之间呢，在这个之间的状态，他就一下又想要回到这里，但是却是干枯；另外一下呢，他又得不到这一个心灵点燃的爱，或者是偶尔出现的时候，他不知道为什么，所以又消失了，所以他就在这边摇摆摆荡所以在这个微妙之间，他就天主一下有一下没有，所以他就慢慢的让这边他就知道不要从这里找，他要往这里去找，或者那他也不是去找，他就是去等候让天主来决定什么时候给他。所以一旦灵魂越来越熟悉等候那个由心灵及灵巧的点燃的爱火的时候呢，他就会不再担忧了，他就不会再担忧了。他反而越来越明白，哦，原来过去那些干枯和空虚是极为幸运的黑夜所以他感受到一种幸运原来他明白了，原来为什么他过去那些干枯跟空虚，他反而已经看见那个过程是有价值的，那个过程是天主的给的恩宠，所以他极为的幸运，天主这样的提拔他。所以他顿时明白，天主已经将他的低层感官净化了，而且开始适应，不再用任何的官能来跟天主交往，而且也能够很轻易的中断推理和默想，哪怕是一点点动作要起来的时候，他马上就知道不要从那里找，所以马上就断绝推理断绝默想。这时候他发出赞叹幸福好运。他感到这真的是一个好运他已经离开了低层感官的圈套和磨难，蒙天主把他放在这个感官的夜里所以他不再惧怕了。他知道他已经度过了，他知道他走过了那一个干枯跟空虚他知道那些干枯跟空虚必然需要断绝。所以呢，第四节继续解释这个诗句，我已离去，无人留意。灵魂由于很熟悉在进导当中等候这个爱火的灼然、悬念殷殷，因此他感到自己已完全从低层感官离去了，他已经离开了，离开对所有受造物的情感和作用，离开他所有的官能、想象、心象，还有推理，他走向永恒的事物。所以接着说，无人留意灵魂已经进入了信德的窄门，所以单纯的以信德走向天主，受造物根本没有办法察觉他已经离开了，
因为很少人忍受痛苦且狠心的进入这个窄门。所以这个时候呢，他也很清楚他走过了，但是对旁人来说根本不清楚他经过了什么事情没有人留意他内在的这种巧妙的转变。好，那我接下来要用这个木炭的比喻来跟各位解释这个中间的情况。那这个木炭的比喻，木炭燃烧的比喻呢，实际上，史之若望详细的讲是在《爱的火焰》的那一本书里头，因为《爱的火焰》已经是神婚的阶段，所以灵魂回顾他过去的那样的过程，所以他可以他用木炭燃烧的比喻来描述起初我们就好像在这个青木的阶段青木，这个青木就是我们外在看起来很漂亮外在看起来很漂亮，很美丽啊。所以呢，我们的这个自我感觉非常的好就是一个很漂亮的木头所以我们灵修相当有成果我们透过想象默想就能够得到神慰所以这个就是一开始的阶段。等到我们进入感官的黑夜，被动感官的黑夜的时候呢，呃，这个火开始要接触我们，所以我们就会开始这个原来漂亮的部分呢，开始变成黑黑的非常的丑陋初次接触所以这个我们觉得非常的丑陋一直到从内部开始点燃我们开始进入到一种状态如果这个时候呢，它这边就是一种干枯干枯干枯，所以呢我们的那个原来自我感觉美丽的部分呢，突然都觉得越来越丑陋然后从内部开始点燃那点燃的时候呢可能就在这个过程当中，好像有一点点内在的爱的涌流，但是外在还是干枯的，所以它这个干枯呢，就好像这边会蹦出零星的火星火星，这个火星呢逼出里面的杂质但是你看外面的感官看起来还是黑黑的，但是火已经深入到内里，从内里迸射出来。然后这个杂质还有潮湿通通都被挤出来所以这个就是在进行净化然后最终我们的这个炭火呢就进入到一种跟火的融合但是炭还是炭，火还是火所以我们能够分别的出来火在我们内里灼燃但是我们的本性官能呢已经完完全全被净化了任由火从内里燃烧，它完全没有对原来的渴望，所以这个是卓然爱火啊。那极致成全的时候呢，整个木炭都是通红的，我们已经完成了，只留下了爱火连我们的木炭本性通通都没有了所以十字若望就用这样的一个木炭燃烧的比喻呢，来描述我们的灵修的进程是如何像这一个木材最终变成通红的状态好，那接着下来我们来看看它告诉我们被动感官之夜带来什么样的益处。首先首要跟主要的益处在100页你手上如果有书的话，在100页的第4行
这边说这个枯燥和黑暗的末观之夜导致的第一个和主要的益处哈，各位可以把这个第一啊改成首要或者是最重要，最重要和主要的益处，或者首要和主要的益处哈，因为在第三号第三节101页的第三节这边还有一个第一。这两个第一呢，都是同一个西班牙文primero，但是呢 primero 不只是第一的意思，还包括是最重要的意思啊。那因为第12章整个都在解释这个从自我认识涌流这个最重要的最首要的益处涌流出来的其他益处啊，所以从第三节讲的第一才是这个主要涌流出来的其他益处的第一个。那这个首要跟主要的是应该就是核心啊，也就是整个被动的感官之夜最重要最首要的益处啊。好，那石作旺指出这个灌注的末观之夜哈，这边强调灌注哈，也就是灌注既然一定就是被动的嘛，对不对啊？一定就是被动的啊，天主赐予的啊。的首要跟主要益处就是认识自己和自己的可怜啊，认识自己的可怜啊。所以各位可以看到，我们前面这个焦黑的木炭奇丑无比啊，因为灵魂认识自己的卑微和可怜，他在那个火的面前啊，爱火的面前，他认识自己实际上是丑陋的啊。他原来没有觉得，因为原来天主给他包装的非常好。好像有一个在庆节的外衣，就是后面会谈到的这个庆节的外衣啊，在100页的中间啊，用出谷记来描写庆节的时候，天主在旷野给他们穿戴啊，好像说，然后接着下来。天主要贬义以色列子民啊，说你们从现在开始要卸下庆节的装饰品，穿上日常的工作服，好使你们知道你们所应得的对待啊。所以原来灵魂呢，在初学的阶段，觉得自己非常的有进展，非常的棒，非常的属灵，所以好像青木一样，非常的漂亮，他自我感觉非常的好。但是当真的天主要卸下这个庆节的装饰品，把它穿上日常的工作服的时候，他突然才发现，原来自己是这么样的可怜，这么样的丑，这么样的卑微。这个是在顺利成功的时候显露不出来的啊，所以这就可以告诉我们，越是灵修的人，越能够认出自己到底是谁啊。他越来越能够知道自己无论如何都是卑微可怜的。他强调天主给予灵魂的一切恩惠都包裹在这个认识内。什么认识？认识自己是卑微的、可怜的。如果你没有认识自己是卑微和可怜的，你没有办法打开隐藏在这一个认识之内的恩宠啊，因为我陪伴一些人的灵修，我就发现，很多人其实最难接受的，其实就是自己的卑微啊。即使他曾经接受过非常不好的对待，别人看他是卑微的，但是他往往他都忽略自己是卑微的，因为他要表现保护自己，所以他表现得非常的强势，要武装自己，不承认自己是卑微的，表面上感觉他自我形象不好，但是实际上他的内心是一种武装包装，他不晓得。所以每当看到经文谈到卑微的时候，他就跳过；经文里面谈到这种贫穷的时候，他就跳过啊，他不认为那会发生在他身上啊，所以
这个灵魂能够承认、认识自己的卑微、可怜，呃，他才能够真正打开内在里面天主要给他的那个恩惠的礼物。由于之前灵魂没有感受到自己的卑微，天主借由干枯的净化将他们卸下，使灵魂认识自己不堪当，根本不堪当天主这样爱他，根本不堪当天主给他这样的装饰，天主给他这种属灵的恩宠，他觉得根本不堪当，因为他突然发现自己像木炭，奇丑无比，他真的认识自己是谁啊。当灵魂认出了真相以后，这是非常重要的。这个书上没讲，但是我愿意从我的体会告诉大家，灵魂原本实际上是从自己的眼中去看自己，现在他开始真正能够从天主的眼中看自己，发现自己的可怜真相，先前是如此的无知啊。这个微妙的转变，其实就是我们进入被动的业，不论是第一个还是第二个，很重要微妙的转化。我们过去是从自己的眼中去看自己，所以你可能看见自己的好自己的即使你自我形象不好，但是你实际上还是想看到自己好，你不愿意看到自己不好。但是我就是从两方面来说，你如果从自己的眼中看见自己很好，那就是你没有办法接受更多来自于天主的恩宠，因为你觉得已经很好了。第二个情况就是你的自我形象非常的差，所以你没有办法从天主的眼中看见他是如何看你的，你没有办法承认你是被他爱的，这是自我形象很差的人啊。所以不论是哪一个，都是从自己的眼中去看自己。但是，天主真正的工作要我们转化眼光，要从天主的眼中看自己。如果你还记得灵歌的第呃第36节、36诗节，也就是已经进入了荣福预尝荣福直观的境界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诗节讲说，心爱的新娘跟新郎说，心爱的，我们来欣享欢愉，然后说，在你的美丽中观看我和你。你有没有你如果仔细去看这个诗节的时候，你就发现新娘转变了，她完完全全的能够从天主的美丽当中来看见她和心爱主在一起，心爱主跟着她在一起，然后她跟她共同的美丽是从天主的美丽当中观看的。这是一个非常微妙的转变啊，所以这个是在被动进化的时候特别的一个工作。史朱若望说，灵魂认识之前，他自己有如行走在庆节，在天主内得到许多的愉悦、安慰和依靠，满足和满意，这就是那个青木头。自认自己侍奉了天主，并从属神的工作中得到满足，他觉得样样都好啊。但是他真正开始面对火的燃烧的时候，把它灼得焦黑，他开始换了工作服，意思是他看到自己真实的面貌。原来我这么不堪当啊！原来是天主刻意给我的包装，我根本是不配得的。所以他认识自我当中，他拥有更真实的光明，他自视虚无啊，他看到自己非常的黑，对自己感到毫无满意之处，因为他知道凭自己既做不了什么，也不能做什么。所以
这样的一段描述呢，非常生动地表达出前面所说的感官的被动进化。接下来，石之若望还要述说其他更多的益处，而且他指出这些益处都是由自我认识中流溢出来的，有如流至泉源啊。这个泉源啊，呃，这个蒋修女最近翻译的出版的这本书，虽然是在黑夜里啊，里面就有一首石之若望的一首诗，叫做《泉源》啊。那这个马来西亚的那个言语光的那个媒体小组呢，他们也做了一首根据这个诗的内容做了一首歌曲啊，我们刚刚也有放片头的时候也有放。非常美丽的泉源的这首诗呢，描述灵魂是在黑夜的当中，逐渐认识天主圣山的奥秘的诗句啊。所以他的诗句呢，每一句最后都重复这句话，虽然是在黑夜里啊。第三句我愿意给大家说，因为第三句跟这个非常有关系啊，自我认识中流溢出来。第三句说，我不知道它的源头，因为它没有源头，但我知道所有的源头都是由它而来，虽然是在黑夜里啊。也就是灵魂在这个被动的黑夜的当中，虽然是黑夜，但是它隐约的感觉到有一个源头，这个爱火有一个源头，而且这个源头呢，是一切他的恩惠的源头，所有的源头都是从他而来，但是他说不出来那是什么，那是什么样的源头啊？那他也不知道这个源头之外有没有源头，事实上他也知道应该没有源头啊，所以这是一种隐约对天主圣山的一种窥见啊。这是非常美的一首诗啊。好，接下来，所以从这个自我的认识流溢出来，许许多多的益处啊。接下来，石若望就要谈，这种对自我认识自己的丑陋，会涌流出来多少其他的益处呢？啊，你看，竟然能够，刚刚前面不是描述吗？呃，这个自我的卑微，自我的丑陋，却是包装了天主的恩惠啊！一切的恩惠都包装在这个自我的认识到自己非常的丑陋和卑贱。所以，当能够承认自己是这样，认识自己是如此的黑，像木炭一样的黑的时候呢，开始就能够慢慢的从这个认识涌流出来的第一个益处，就是他和天主交往的时候会更谦恭，会更有礼貌，因为他根本知道自己不配跟天主交往，是天主给他这样大的恩惠，他才能够来到天主面前。所以他感受到自己不堪当，在天主前是可怜的，配不上天主的神圣还有圣洁，就好像梅瑟在西乃山上被命令停止向前和脱鞋，他看到一个荆棘燃烧出火，所以他很好奇，他要往前走去看个究竟，突然听到声音命令他不可以再向前了，而且要脱下鞋。那石若望就说，就是脱下欲望和满足的鞋子啊，脱下他原来自己认为自己很好的鞋子，他要更加的谨慎和小心，以免冒犯天主。石之若望又举约伯的例子啊，约伯之前受过非常多的苦啊，那但是这些苦，他在受这些苦的时候呢，天主一句话都不说，好像他怎么样的苦，天主好像都漠视他啊。但是天主跟他谈话的时候，却是他最悲惨的时候，他最觉得自己一无是处、可怜到底的时候，天主跟他谈话。那个时候他赤身肉体坐在粪堆上，被朋友舍弃，遭受迫害，心中满是忧闷和痛苦。但就在这个时候，天主就从粪土中举扬了穷苦人，与他还面对面谈话啊，
跟梅瑟的恩宠赐给他，面对面跟他谈话，显示他的智慧和崇高伟大。若望说这是约伯处于荣华的时候呢，天主从来没有做过的事情啊。所以你看，使徒若望多么会运用圣经啊来解释他的灵修。然后第二个恩惠是灵魂能够认识天主的尊威卓绝。以前呢、以前他这都是从自己的眼中去看天主，现在他能够从天主的眼中看自己，也能够从天主的眼中看天主，所以他看到的是天主的无限的尊威卓绝，他从来没有看过天主是这样的崇高。所以灵魂虽然是在这个黑夜里，那使得他的感官熄灭，理智反而能够用纯洁自由的去理解真理。什么叫理智能够用纯洁和自由的去理解真理呢？我们刚刚前面不是说官能都不要动吗？为什么理智还能够用纯洁和自由的去理解真理呢？如果大家还记得那个图，之前画给大家的那个认知图，这个天主灌注他的神性知识给理智的时候，实际上理智是单纯的、自由的去理解天主灌注给他的真理，所以这个时候的心灵就像小孩子一样，他接受到父母告诉他的，他完全没有透过分析，他完全是单纯的、没有阻碍的就接受父母告诉他的一切，他不用想，他就他就接受了。所以同样的，理智不再透过想象还有心象进行推理，然后去接受他所理解的。这个时候的心灵是极纯洁、极自由，所以他完全没有透过想象跟推理，而是单纯的像小孩子一样接受天主灌注给他的真理的认识，所以非常的单纯，没有阻碍啊。纵然面对任何受造物冒犯他，比方讲一个人冒犯他，他也能够立即相信真理，视这个冒犯为恩宠和礼物。也就是他有天主给他的恩宠真理，别人对他的冒犯、轻视、贬义，他反而能够接受啊，他反而当作这一个是这种贬义呢，是对他极大的恩惠。所以依撒意亚先知书他说嘲弄使人明了啊，因为他根本就接受自己就在天主面前一无是处，是天主提拔了他，所以受造物对他的贬义本来就是他的真相，他欣然的接受啊，所以他不再像以前会透过想象力呃这个这个去觉得受造物冒犯他，他就去咀嚼那个冒犯，越想越生气，然后就发怒，所以他不再透过官能了，他反而能够接受。所以他呢，无论发生什么事情，他都能够相信这是天主的旨意，天主一定是能够带来更美好的结果啊。所以这是因为天主能够毫无阻碍的灌注他智慧啊。如果他还用一点想象，天主没办法灌注智慧给他，所以他就能够接受超性的教导。所以使徒王又引依撒意亚先知的话说：天主要将智识传授给谁呢？向谁解释启示呢？是向方才断奶和刚离开母怀的婴儿吗？换句话说，意思是除掉之前的奶水，才有天主智识的传授，对不对啊？好，12章第5节使徒王就指出，在这样的灌注的末观当中，灵魂应该稳稳的站立不要再回到从前的默想，他要从自己自我认识的泉源当中，能够认识到自己的这个丑陋、卑微，从这个认识的泉源中涌流出其他对天主的认识。
所以他引用奥斯定的话说：主啊，请让我认识我自己，那么我就会认识你啊。越认识自己真相，就越会认识在心灵的深处的那一个肖像，我们就会认识耶稣基督。然后他又再引用大卫的圣咏来证明这个黑夜带来的光明，黑夜反而带来光明。大卫说，在沙漠之地没有水，干旱河结，没有道路。我出现在你面前，想要看到你的威能和你的荣光。所以要认识天主的威能和荣光，必须先经过沙漠之地。这个沙漠之地就好像感官的枯竭，官能呢完全没有水，干旱河结啊。接着灵魂除了等候天主，再也没有别的道路，所以无法再靠官能的想象和推理形成对天主的观念，因此说没有别的道路，没有道路了啊。所以当天主把灵魂放进木棺中，灵魂感到我出现在你面前。然而十字若望指出，心灵的黑夜更丰盛和圆满，但是这个感官之夜的认识是心灵的黑夜的基础啊。好，接着下来他谈到其他的益处，就是炼尽七罪中的残累啊。首先第7节谈到第一个最终就是骄傲啊。那因为在被动的感官之夜的运作当中，第一个果实就是带来谦逊的益处，使得这个德性呢相反了骄傲。所以我们要注意，这全然是由于心灵中灼燃的爱火，对自己的认识，自己的卑微可怜，在天主面前，他认识自己是可怜才有的谦逊，所以呢是被动的被天主炼尽的，所以天主把他的骄傲好像都烧干净了，只剩下黑黑的他自己，所以他完全一点骄傲都产生不出来。所以灵魂那么清楚自己的干枯和可怜，连自视比别人更进步或更优越的想法都不会出现在起心动念时。所以各位，你可以看这样的一个解释是不是很微妙呢？因为是天主让我们从他的眼光可以看到自己是这么样的黑啊，使得灵魂的本来会犯的骄傲呢，突然就被除掉了。所以你看，灵魂不再需要自己除掉那个骄傲，好像骄傲出来的时候要把它压下去。事实上，当天主在这个被动感官之夜，让他在干枯可怜的当中，看见自己是这么样的黑，所以他连一点骄傲都出现不出来，所以完全是天主的工作啊。所以你可以发现，为什么在被动的感官之夜的当中，那些过去还会隐隐作祟的七罪中，为什么开始在这个被动的感官之夜，我们说是天主的工作，天主主动清除啊，就是这个道理。他清除的方式是让我们认识自己，首先认识自己的可怜卑微啊，所以第一个最终就自然的被除掉了。就好像回到刚刚那个木炭的当中，那个爱火从内里迸射出来，外面还是黑黑的，但是火呢喷出火花、火星，然后喷出这个原来里面的潮湿啊、杂质，通通都被除去。那由谦逊也会带来对近人的爱啊，因为谦逊会对他人尊敬，因为别人都看到别人比他好，所以他也不会判断别人，看别人总是比自己好，也总是能够从别人的身上看见他的优点，所以他就会自然而然的产生对近人的爱。过去他要很勉强，
现在一点勉强也没有，因为他已经看到自己是这么样的卑微，所以每一个人他都能够看到他的好。所以这个效果使得灵魂不会注视任何人的作为，也就是不会受别人的干扰，时时注意到别人有什么不成全和冒犯。所以各位也可以联想到耶稣在福音书的当中谈到你这个看见弟兄眼中的木屑啊，为什么你会看到别人的木屑呢？就是因为你时时刻刻注意别人的作为啊，但是当你充满了谦逊以后呢，你根本就不会注意别人的木屑了啊。好，所以进一步会带来顺服和服从，因为准备进入信德的黑夜了啊。所以从这个自我的谦逊得到的谦逊，会带来进一步的服从。所以他们愿意听从别人的教导，愿意服从权柄，特别是真理上的权柄，甚至主动愿意接受属灵权柄的管辖。啊，因为他特别认出来，属灵权柄对他是有益处的，他完全能够接受，而且主动的希望在属灵的权柄管辖之下。这一点，我们不论是从十字若望还有大德兰，的身上，我们都可以看到，他们最后都是如此啊。再来，13章接着谈贪欲还有情欲啊。因为灵魂的感官陷入一种干枯跟乏味，就彻底革新了灵魂对感官欲望的依恋，不再从想象和推理当中得到愉悦，所以他也得到了节制之德。所以天主就赐给灵魂谦逊和敏捷，能够在心灵感到乏味的时候，仍然愿意为了天主去完成被命令的事啊，因为他有顺服了嘛。所以他会毫不犹豫的去完成他所被命令的事，即使那个非常枯燥、非常的低贱啊。比方讲，要你去打扫，要你去做一些苦工啊，也得不到人的关注和赞美啊，没有人要做的，你反而愿意去做，所以你的贪欲就不见了啊，你对心灵的感到满足愉悦的这种贪欲呢，也被消除了。情欲也是一样，因为完全没有想象跟推理，情欲也生不出来，没有任何的图像，所以也自然而然得到断绝跟净化，在不纯洁当中，灵魂得到释放。接着下来是贪吃啊，同样的，一样啊，当结得出来了以后呢，起心动念都不会过于不及啊，欲望情欲都断绝。好，这个时候灵魂常常记得天主，战战兢兢，害怕后退，而且呢，他同时会修行其他的德性，比方讲三超德啦、世书德啦，还有其他伦理道德，所以他会这个对所有的德性会非常的敏锐敏捷，心里也常在平安、洁净和单纯的当中啊，所以没有任何的贪吃。最后谈到如何炼尽愤怒、嫉妒和懒惰。因为他已经因着谦逊变得非常的柔顺，所以他不论是对天主、对自己和近人都很温良，甚至到了他不再以激动的愤怒对待自己和自己的过失啊，他即使发现自己一点的过错，他也不再像以前饶不了自己，好像一定要自己变得非常完美，因为他已经认出自己就是在天主面前就是这样的丑陋，所以他能够坦然的跟天主说主啊，你让我又认识了自己这样的不堪啊，就是更加的谦逊柔顺，然后信赖天主会把它除去啊，所以他也不会对自己发怒啊，也不会对近人得饶，呃就是饶不过他啊。第8节也谈到
会对别人生出爱德。当别人被看重和比他进步的时候，他不会嫉妒，他反而有一种愁苦，是看到自己的可怜。但是这个愁苦并不是嫉妒别人，而是会欣赏别人，渴望效法他们啊。第九节，懒惰和厌恶也不像那样的败坏，过去那样败坏啊，因为天主已经拿走了所有的愉悦，他不是为了得到滋味而工作，所以他不会懒惰，不会因为得不到滋味而懒惰，所以他会全是为了爱天主而做啊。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这七罪中呢，都是从这个自我认识涌流出来的。好，接着第13章后面，他继续解释干枯的益处啊。我们可以发现，他反复的解释这个干枯的好处。第11节指出来，心灵的感官之夜的干枯呢，使得心灵得到自由。这个自由其实一方面是因为断绝了那些感官的内感官的那些干枯，那些欲望，还有喜悦跟满足断绝了，所以呢，他的心灵就自由了。另外一方面呢，他断绝了七罪中，所以他的心灵非常的单纯，越单纯也就越自由。第三个他要谈到的就是这个三仇，魔鬼、世俗跟感官的欲望，再也没有武器可以对抗心灵啊，好像这三仇呢，对灵魂这个时候呢，一点办法也没有啊，就好像灵歌中新郎命令说：停止你们的愤怒，切勿碰触这道墙啊。好像天主主动的把这些都隔开了，隔在一道墙外哈，所以灵魂非常的自由。第12节指出，干枯带来纯洁，走在天主的爱内，极为的单纯。所以主导他工作的不再是从工作当中获得满足和愉悦，而是纯粹为了天主。他的祈祷纯粹是为了天主，而不是为了得到满足和愉悦。再过来，干枯还有一个益处，会增加灵魂对天主的关心啊，所以更加保持和增加德性的圣善畏惧啊，担心失去德性，担心没有在德性上面更加的进步，而且对天主的事更加的关心，一心想侍奉他。所以他也引用达味的话说：天主，我的祭献就是忧苦的心神。灵魂呢，也因为干枯而刻苦修行，让四种情绪得到尽息啊，所以师节就说无事已然尽息啊，所以我们就看这个第14章最后解释这个无事已然尽息，实际上就在谈魔鬼没办法再侵扰他了。事实上，我们前面谈过魔鬼只能够煽动我们的感官。起初，它煽动外感官，让我们贪恋属世的荣华啊，看见这些繁华，看见哎呀，你看股票现在这么好，就心动，想要去买几张来囤着啊。这个好像这个有一种蠢蠢欲动的贪欲引诱着我们，好像是怕错失了什么机会啊。这个魔鬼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搅扰我们的内心，让我们的内心转向这个外在的满足啊。事实上，我们越是拥有那些，我们就越担心，你就开始要看数字，看今天涨或跌，对不对？所以，理智就必须透过心象来理解啊。我们前面讲过，多马斯说，理智不能够不透过心象来理解，这是指本性的理智。但是，当天主灌注知识给理智的时候，理智可以直接的明了真理啊。好，那魔鬼既然能够透过星象来煽动我们的想象力，制造不实的形象，放大
我们的情欲让星象中充满着七罪中。好，那现在进入了感官的被动之夜的炼境当中，灵魂已经断绝了星象，断绝了想象力跟推理，所以魔鬼呢，在这个时候呢，他还会继续的努力，以可憎和强烈的诱惑袭击某些人的感官，以丑恶的思想和栩栩如生的形象折磨灵魂。所以，当这些星象产生出来的时候，被魔鬼煽动出来的时候，有时候啊，灵魂呢、感觉好像被击倒了，好像比死还难受啊，这种折磨啊。此外，魔鬼也会添加亵渎神的话语来影响想象，甚至迫使灵魂想要说出亵渎的话啊。有时魔鬼使星象充满无数的疑虑和迷惑，开始怀疑天主，你真的把我放在黑夜吗？还是我已经很糟糕了，我又失败了？对什么都不满意，也不接受劝告和意见啊。所以魔鬼唯一能够透过的就是想象、星象跟推理。所以当在黑夜的当中，这一切都断绝了，那魔鬼就没有途径。那十字若望在14.4节第4节说，这么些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些魔鬼生出的暴雨和磨难啊，天主通常只给要被置于另外一个夜啊，也就是心灵的夜，心灵的被动黑夜啊。这个第二卷的时候，我们下一周我们会谈到，天主通常会给把魔鬼的这种最后的搏斗，允许他给我们，使得我们好像再次经历一种被击倒，然后才发现，哎呀，原来我只能完全依靠天主，然后最终克服了，最终被天主完完全全的断绝了啊。所以天主只给要把它放在另外一个心灵的业的这种人这样的磨难。所以虽然不是人人都会达到另一个业所以是若望强调啊。所以若望指出原因，因为如果一个灵魂没有经过艰苦和诱惑的试探、考验和证实，他的感官没有办法准备好接受上智啊，也就是他没有办法全然的认识自己自己是无能为力啊。就好像德训篇说，没有受过试探的人知道什么，会受过考验的人知道什么事情呢？你没有接过试探，你都会觉得没有试探啊，都很好但是你接受过试探，你就知道很危险，很痛苦啊。灵魂在此受贬义，来准备他的受举扬啊。那第5节，石若望解释没有办法确知灵魂会留在这个感官之夜需要多久的时间，而且每个人的经历不同，遭遇的试探也不同，全凭天主圣意的安排。所以既然是被动的，它就取决于第一个，每个人毛病有多寡啊；第二个，天主愿意提拔一个人到多高的程度呢？那是他的决定。第三个，灵魂的承受能力，有的人强壮，有的人虚弱，但天主不论你强壮或虚弱，当你走在这条路上，他总不会使你的灵魂跌倒。对虚弱的灵魂，他会不时用安慰来帮助他们，以免他们回头啊。所以呢，实际上第5节、第6节这是14了14。事实上，它主要是要写给神师的让神师能够辨明灵魂的状况，他能够帮助他借由第5、第6的说明，能够辨识灵魂到底是在前进还是在后退，辨识灵魂是强壮的呢，还是虚弱的。
所以他能够知道天主给的是安慰还是磨练，也能够帮助神师辨识天主对更加虚弱的灵魂的时常变换。在爱内锻炼他，一下前进，一下后退，一下前进，一下后退，让灵魂学会达到天主啊。因为有些灵魂非常的虚弱，他总是学不会，所以天主就要常常的变换，让他能够最后投降啊，能够放弃自我的掌控，放弃自己对自己的这种抓住不放啊，所以天主就格外的这个忽隐忽现啊。好，那我的今天的这个导读呢，就到这里。好，那各位有没有我们就回到大家一起来分享啊。好，各位有没有问题？请问一下，什么是第一层感官进化了？第一层的感官就是指着我们刚刚讲的，我们透过这个外感官，我们的这个肉体的眼睛、耳朵、鼻子、嘴巴还有皮肤的接触，然后还有心灵的属于想象力，还有心象，还有我们做的理智的推理，这些都属于低层次的。在灵修的进程来讲，始祖王说，这都属于初学者的阶段。所以，我们在灵修的时候，我们刚开始一定都是透过一些很简单的方法，比方讲，从尝天然的食物，你感受到大自然，天主创造的大自然赐予这么美妙的食物来感谢天主，然后慢慢能够进入到一种走进圣经经文里面去默想天主，然后从默想经文里面得到愉悦，或者是在祈祷的当中，然后有许许多多的聆听道理，然后去咀嚼圣言，带来心灵的领受。那始祖王说，这些其实都属于低层次的感官。那什么叫高层次的感官呢？就是当我们停止了这些低层次的感官，只在心灵的内里深处去等候、接受天主跟他交往，那个是高层次的。这样子可以这样子可以了解吗那什么是三德、三超德、四书德？ ？OK，三超德就是智仁勇啊，那嗯四书德就是明智、义德、呃这个勇德跟节制这是四嗯书德。对，嗯嗯。好，还有没有其他的分享呢？曲医师，你说，请说。感谢，讲的听得我们热血澎湃，真是真理的一种完美的一种表达，非常好。我们能反复的可以关闭我们的这种外感觉，眼耳口鼻舌这种对外在的一种关闭自己的心理的一种想象，关闭推理。昨天在这个游泳的时候我就一个动作，我觉得非常好，就是把自己挛缩起来，就像一个太阳，回到母胎中的一个形象。OK，就
回到母胎中的形象以后啊，就能知道自己的渺小，就能感觉到自己的渺小。我觉得和您刚才讲的这个，卑微自己，能达到一个真正的一个体验，异曲同工，非常好的一个链接，我觉得。这里头进入母胎中以后，没有对外界事物的感觉，没有心理的想象，更没有推理，纯粹是一个原生的一个状态，就是母胎中的状态。一露出水面，自己觉得自己了不起的长大了，骄傲了。实际上自己就是一个，呃，就是一个，呃，哎，我觉得能够，呃，比说是自己渺小啊，这个什么都强的一种真实的一种感受。非常感谢，非常感谢。好，潘老师谢谢徐医师。讲的非常深入讲的非常深入。我觉得就是，比方说您刚才说您带灵修啊，可能带灵修就是要起到一个，呃，核心不知道啊，有机会咱们再请教。呃，我觉得就是要把虚无自己嘛，是吧？虚无自己让天主，呃，带进来，把天主带进来啊。觉得自己这个觉得自己无能，觉得自己丑陋啊，和天主真正的一种和天主交往是一种高层次交往，是嗯，停止低层的一种交往吧。好，谢谢。好，谢谢徐医师哈。啊，对，我刚看到那个阿嘎佩哈，你讲的对哈，我讲错了，我脑袋想的三达德去了哈。对，三超则是性望爱，谢谢你这个指正我的错出来哈，免得我误导人了。好，谢谢，好，三超德是这个性望爱哈，对，那个那是再请超越的老师，超德。好，老师再回过头来，刚刚你说高层次那个，可不可以再讲一次？你说高层次停止低层次，然后呢？我没抄到。高层次就是我们刚刚整个一个小时我们讲的，其实就是断绝干枯的，就是在干枯的液里面断绝低层次，我们的心灵就会从内里涌流出来爱的火焰啊。这个其实是直接跟天主交往，不透过任何的中介物，这个才叫做高层次的一种灵修的进入。嗯，真是灵修的一个境界就对了。对，就是你不再透过中介，而是在内里直接的爱就是在爱内跟天主交往。哦，好。OK， 好，那曲医师请说。哎，请问就刚才我说的那个，就是把自己缩小成一个就是一个胎儿形状，这个是您说的这个，就是透过中介物吗？是这个有这个倾向没有？应该不算，就是说如果说你的梦想是胎儿，但是虽然你有胎儿的形状出来，但是如果你是在这个胎儿的这个呃图像出来的时候，你没有再去注视这个胎儿，你反而感受到一种像胎儿那样的单纯，好像躺在母胎里，就像在天主的怀抱里，然后领受那个爱。如果你的专注力是在那个爱的领受上面，那就没有问题，那就是进入到比较高的层次。
但是如果说你还是在默想那个胎儿的图像，然后从胎儿的图像里面去分析那个胎儿的样貌，然后他现在在做什么，然后天主在对他做什么，那这个是属于默想。这样你可以分得出来吗？谢谢谢谢，讲的太好了。好。不过，如果说我们还能够默想的时候，按照十字若望的教导，我们还是要尽力的去默想啊，因为不见得天主已经把我们放在默观的当中，所以大家不要如果还能够默想的时候，我们还是要继续的默想。所以我们在上一次讲到的那3个记号，一定要找神师去分辨。不要自己就贸然的停止默想啊，这是相当危险的啊。好，有没有其他的分享？那您刚才讲这个默想和默观，以前我记得讲过，但是需要重复一下。OK， 默想就是会运用我们的想象力啊，所以我们会想象我们自己现在在什么样的情况，天主是长什么样子啦，或者是在经文的默想当中会想象其中的情境啦，所以我们需要借着想象来帮助我们体会天主的爱，或者是体会真理的意义，那这个是一种默想啊。那换句话说，你所想象出来的情境、图像，这些都是中介物啊。呃，那默观就是除去了这些所有的图像，也就是我们刚刚谈到的，我们的感官一切都处在干枯当中，你想象也想象不出来。它不是刻意的不想，而是你要怎么想你都想不出来。也没有图像，也没有感受啊。那这个是就有可能要准备进入默观的状态。所以默观真的进入默观的时候，我们是会很快的就进入没有念头、没有想象、没有图像的境况，然后在心里面所谓的注视天主啊，然后单单的等候天主的灌注、天主的临在，所以你唯一会有的感受，可能常常会有的是，在心灵里面会有一些温暖，会有一些光明，会有一些爱的触动。那这些是在默观的之中会发生的，但是发生的同时是没有图像的，是没有默想在运作的，没有想象力在运作的，所以这个部分是简直就是完全进入默观的时候会产生这个现象。好了，感谢梁成老师。好，好。那在默观的时候会分心吗？默观的时候会分心啊，那我们的思绪有时候没有办法会跑掉，甚至连你跑掉你可能都不知道啊。真正在默观的时候，有时候你的思绪跑到哪里你自己都不知道，跟你会分别的出来那个分心跟真的进入默观的状态的当中，不太一样啊，所以我们在操练静祷的时候，我们即使是初学者，你在默想的时候也是会跑掉的啊。有时候想到一个点，然后就一直飘到一个地方去了，然后你又再回来继续默想原来的中断的地方。那同样的，在默观的当中，即使到默观的境界的当中，没有任何图像了，
但是我们就会进入到很深层的注视以后，那个是自然而然，你已经甚至不知道自己在哪里自己在什么境况，那个是跟我们讲的分心又不太一样啊，所以这个嗯。这个默想的分心跟默观的，这个不知所以是不同的啊。那梦那个想跟进导怎么操练呢？我们有一个这个我们有平常我们有一个进导的每一3步都有一个进导的操练。如果你愿意参加的话，我可以怎么样让大家加入啊？或者是说你先试试看，你先在那个台中教区的这个 YouTube 你去找台中教区的 YouTube，你去查询李秀华老师他的静心静导你就去查李秀华静心静导，你就会找到他有一系列的课程，你可以跟着他操练，你就跟着那个影片操练啊。好，谢谢。哎，不客气。陈妞妞，哎，或者是老师，你就把那个进导的那个连接放在这个群组，就应该是可以吧？你说放在更新源吗？对啊。好啊，可以啊，我可以放在我等一下找出来放上去。陈妞妞要讲话吗？我是陈丽倩，在第14章第4节这个地方有谈到感官的业炼境中，有谈到为了能拿到和上智的结合，还有其感官无法准备好接受上智。请老师为我解释一下，我不明白这个上智的一个部分。谢谢老师。OK，上智其实就是指着天主的智慧所以当我们在谈上智的时候，这个上实际上就指着天主，所以接受天主的智慧为了能够达到与天主智慧的结合所以我们必须要能够持续的修持、预备跟锻炼好这个在断绝感官的境界的断绝感官，还有在处在感官的黑暗的当中，我们必须坚持所以一个灵魂如果没有经过这些艰苦和诱惑的试探、考验和证实，他的感官无法准备好接受天主所灌注的智慧他指的是这个意思。谢谢老师。不客气对，那个路德佩珍有把那个静心静导放上去，对不对？然后奇珍也有讲说静导现在是周2、3、5那我也可以把那个静导的连结放上这个基督更新园。那个静心静导呢2、3、5都会有人带，然后这个一次是1个小时所以如果你还没有这个经验呢我建议你也不用这么长，你就是去看李秀华老师的那个录影静心静导的录影，那个大概半小时左右，你可以跟着他做操练慢慢熟悉了，你觉得可以适应了，你再来参加这个1个小时的那慢慢来，不要急好，还有人要分享吗？
好，如果没有的话，那我就把时间交给明志哈。谢谢谭老师在线上的导读，也谢谢各位线上弟兄姐妹的分享你的经验。今天在分享导读当中，我们学会了天主希望说，我们从他的眼中来看到我们自己，原来是像那一块木头那么的丑陋。如果我们愿意跟随天主，接受他的敬念，你用个图像，就是像我们平常在烧木炭一样，放出了火花。在这个火花里面，我们看到自己的罪恶慢慢的消掉，最后变得通红。这个时候，我并不是存在了，我已经没我自己。原来我们是跟天主在一起。感谢天主，让我们在这个生活当中有他的圣言慢慢的带领。感谢天主，在他的圣言当中，我们慢慢学会朝向他。感谢天主，在在他的圣言当中，我们可以学习到如何爱周围的人。我们这一切感谢都花在我们的所有祈祷当中。以上所求是因主耶稣基督之名，阿门。谢谢大家，因为时间蛮晚的，我们下一次的时间希望各位看到。那另外有些连结请老师放在上面的，好，大家晚安，谢谢大家，再见。好，大家晚安。